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强哥。本来想打算去市中心皮的，没想被两个大佬撞见，这有点尴尬了。咱们先暂撤退，找个位置再防打一波。嘿嘿，没想小的还敢防打吧？咱们先把最凶的人灭掉，打击一下他们的气势。现在只剩一个等了，那想可就不怂了。来，拿出咱们爷们的气势，正面刚他。他想丢减速药去秀我，真是想多了。咱们快点跟上，别让他给溜了。我去，他队友支援的很及时呀。不过这人有点逗，残血就跑过来支援。一枪没打就跑了，这是在搞笑的吧？算了，不追了，咱们回去反杀他队友吧。这个步枪兵倒是挺猛的，但技术有点差，居然和我站路，这不是送人头吗？哎，这人又复活回来了，看来是想复仇，可惜被咱们发现了，一枪带走。咱们换喷火器和他们玩一玩。现在小强的喷火器已经专业到25级了，虽然输出不是很变态，但也还算可以。听说有的玩家升到18钻了，也不知道他们拿喷火器的伤害有多高。反正输出不会低就是了。哎呀，这人很帅呀，皮一下就跑了。这营地还真喜欢当家，都不会组团来的。这不正合你心意吗？确实打得很舒服，至少没有被人围殴。残血还拿喷火器和我干，这判断不明智呀。这人一直在头顶放冷枪，真是太恶心了。咱们马上去和他干一波，不能让他太得意。好不容易打空血，可不能让他给跑了。这人属老鼠的吧，跑得这么快，很可惜就被他传送走了。小强也是有点飘了，直接去广场和他们干。哎呀，你上挂机的啦。这也没办法，火枪范围太广了，很难控制。待会咱们再去扶他起来吧。现在干枪想也顾不了这么多了。他们好有意思啊，个个都拿火枪烧你。咱们喷火器的输出比他们高，完全不用怂。来呀，互杀了，看谁怕谁。总算灭掉他们了，这些人不行啊，杀了这么久，连我护盾都没破。来，咱们先把那个挂机的扶起来，免得被喷子看见又说小强打挂机了。这个好记者居然把小强引到高斯牌这里，打不过就往高斯牌那里躲，这也太无耻了吧。看来他很了解你啊，知道你不会打挂机，被人捏住弱点，这下难受了。哎，他居然开始干了，趁现在快点秒掉他，周围在喷火器面前都是没用的。我去，残血就缩回去，他也太不要脸了吧。笑死我啦，看来这方法对你很奏效啊。算了，咱们还是先撤退吧，找个机会溜回家。现在小强被人捏住弱点，根本没法打下去。幸好咱们溜得快，成功甩掉他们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先这里，我是小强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